回乡思。一零天天有经济，台湾台语甲行字，为国家在将必顺，要晓台语。到家己，语言文化是标记，含人无共做家己。歌手家伙爱坚持，走入国际科技里，走入国际科技里。一零天天有经济，台湾台语甲行字，为国家在将必顺，要晓台语。到家己，语言文化是标记，含人无共做家己。歌手家伙爱坚持，走入国际科技里，走入国际科技里。